季如，我希望我们像小孩一样，用天真对彼此好，像父母一样，用本能去爱对方。我将永远爱你，永远忠于你。<laughs> 陈佳兰，你哭什么呀？我大喜的日子你在这儿哭？<laughs> 我们太感动了。好，大家辛苦了啊！那我们先休息一下，换身衣服。稍后呢，我们一起拍一个大合照。哎，这样好看。嗯、啊，您好，请问新郎在哪个房间啊？您是找江先生是吗？啊、对，在楼上二五二五。哦，好。嗯，不好意思啊，那个电梯在哪儿啊？嗯、直走左拐。啊，谢谢，客气。客气客气 你小子最近练的可以啊，咋了？ 是不是打扰到二位的深情对视了？我有点多余，要不我再进去？嗯，不用了。陈小姐，人与人之间是有界限的，而且我是你好朋友老婆的好朋友，我们俩的关系还没有那么亲密。对不起，真的对不起啊！我把你认成江胜豪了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。 我们两个，我们两个是发小，就跟好哥们似的。是是是是、嗯。而且你看你们长相啊，身材呀、啊，你觉得要把我们俩认错的可能性吗？好像没有哈、啊。<笑>你笑什么？我结婚了。 我高兴，我想笑就笑。你就跟着某些黑心毒舌的人学坏吧，你就。等一下我就把捧花抛给你，你一定要接住啊！你俩嘀咕什么呢？快点儿，醒。佳来。哎,哎，哎哎哎哎啊、过来。按胸花配对。你干什么？我得给你安排的。哥,哥。大家准备好，我们要拍照了。 三，二，一。<laughs> 居然没挂！哎，何正月。那个。 你昨天为什么抱我呀？怎么还没开灯？怎么了？输官司了？嗨，你想点开心的事儿嘛！哎，今天在彩排现场。 我真的是开了眼了，武吉荣和江胜豪简直太能发狗粮了，简直就是大型虐狗现场。哎，不对，你当时也在啊？你怎么想的？吉荣死了。什么？我说，吉荣死了。 喜的日子，你咒什么人呀、啊？<noise> 才刚见过他，他在婚礼彩排现场上，他一直在笑，一直在笑，这怎么可能呢？那才四个月，到底发生什么了？何正月，明天他们两个就要结婚了。明天的婚礼最好别有所期待。就是这场婚礼，是其中噩梦的开始。为什么？你告诉我啊。 那天，陈可辛也在。他当着众人的面，恭喜两位新婚夫妻。是啊，这也是我一生中最重要的时刻。我也爱你。 各位来宾，大家好！让我们一起祝吉荣小姐小三儿尚未成功。我这个新郎前任自己就先干了。行了，行了，行了，不要拍了。乔小姐，乔小姐别开。别拍了，要拍了，你别碰我！不要拍了，刚刚只是一个玩笑啊！不要拍了。之后呢？ 这场婚礼被别人当成一场笑话。婚后，青盛豪背叛无吉荣，吉荣患上了抑郁症，住进了疗养院。到现在，吉荣他。 江胜豪呢？吉荣出事之后，江胜豪怎么样了？我只见过他一面，他被警方带走，配合调查。为什么？吉荣被认定为他杀，江胜豪被列为第一号嫌疑人，带走了。不可能，这简直就是无稽之谈。 江胜豪那么爱吉荣，而且他不可能会杀了吉荣的。夏兰，佳兰，你去哪儿去？佳兰，佳兰，佳兰，你冷静一下。公安局离那么远，时空融合马上就要结束了，你根本来不及的。你不试试怎么知道？陈佳兰，你冷静点。 跟我从小一起长大，我很清楚他的为人，他是不可能会杀人的，他更不可能会杀吉荣。何正玉，你是律师，你帮帮他好不好？江振华现在已经被警方带走，配合调查了，我们先等警方的消息好吗？ 是觉得浩子杀了吉荣。你冷静的听我说，吉荣是半夜被发现死在泳池，只有他杀或者自杀这两种可能性。况且，吉荣再傻也不可能大半夜跑去泳池吧？而且我了解他，他水性很好。说来说去，你还是怀疑江胜好。在证据没有出现之前，我们每个人都有嫌疑。 我不是说江胜豪就是凶手，但警察带走他肯定有原因的。那你就拿出证据啊！如果江胜豪真的是凶手，那我会把他亲手送进监狱。但是在这之前，我请你保持客观。 江胜豪呢？吉荣被认定为他杀，江胜豪被列为第一号嫌疑人，带走了。不可能，这简直就是无稽之谈。江胜豪那么爱吉荣，而且他不可能会杀了吉荣的。找到了，吉荣，吉荣。 四个月后的真相究竟是什么？作为你们的朋友，现在我只想守护你们此刻的幸福。我不会让陈可辛来搞破坏的。 嗯，不好意思啊，佳兰，好不好意思啊。<好>你看到陈可心了吗？陈可心，我没请她啊。你怎么还没换衣服？我现在跟你说的事非常重要，我去门口堵她，千万不能让她进来。你要是看到她，马上给我打电话啊。什么情况？佳兰，恭喜恭喜哦，好，好哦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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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谢谢照顾你照顾。嗯 先生，不好意思，今天我们参加婚礼的人太多，前面车位已经停满了。您可以停到后门，后门也有车位。啊，好的，谢谢。还有后门，得再找个人帮忙。啊，何正玉，不是，你怎么没进去啊？嗯，你见过谁家结婚伴郎双数，伴娘单数，要缺缺一对？ 那正好，你帮我一个忙，你去前门堵着。要是陈可欣来了，你一定要拦住他，不能让他进来。他是来砸场子的。谁跟你说他要砸场？哼，他亲口告诉你。哎，我没有时间和你解释了，这忙你帮也得帮，不帮也得帮。好嘞，没问题。这样、哎，<喂>我加你一个微信。你要是不想帮忙呢，你就动动嘴。你看到陈可欣第一时间告诉我，我马上来。啊，谢谢。 进去了，我不是让你拦住他吗？我们达成的共识是，第一时间通知你。 我知道你想干什么，我不会让你得逞的。我能干什么？我就是来送我红包而已。你骗谁呢？的么话你干嘛？我给我前男友送我红包，你管得着吗？管得着呀，你红包给我就行了啊。 陈佳兰，你松开我！真哎呀，陈佳兰，松开！我就是来送个红包而已，我已经放下了，我真心祝福他们。不是你骗谁呢、哎？你别推我啊你,你！你、哎、<laughs> 你啊！你赶紧放开！又有一对新人好事将近，今天是双喜临门。<laughs> 还不走，陈小姐是吧？今天我妹妹大婚，如果你是来祝贺她的，我欢迎；如果你要是来闹事的，后果你未必承担得起。下面有请新娘发表爱情宣言。干嘛？放手！ 少你猪队友吧！神经病！你要是把陈可心拦在门外，不就什么事儿都没有了？我至于被别人当成神经病吗？丢死人了！知道自己丢人就行了。平时冒冒失失的以恶度人也就算了，在婚礼上也出洋相。你懂什么呀？你这个自以为是的家伙！再说了，你不过是我好朋友老婆的好朋友，又不是我的朋友，你凭什么来教训我？不可理喻。 刚才谢谢你。自我介绍一下，我是武吉荣的好朋友何正玉，不巧还是个律师。我劝你离吉荣远一点，否则的话我会找上你的，明白吗？你单身吗？这活你没白来呀、啊，黄金单身律师。 nice，钦佩，一个比一个能装。要是陈可辛来了，你一定要拦住他。我已经放下了，我真心祝福他们。请单身吗？怎么了？啊，没事，就头疼，啊，缓缓就好了。那接着说吧。嗯。 呃，前天晚上，吴金荣小姐让我把她从疗养院接出来。本来说好一起去江胜豪家谈一些事情，不过她临时改变了主意，只让我送到江胜豪家门口，就让我离开了。那她车上跟你说什么了吗？只跟我强调了几次，江胜豪没有出轨。嗯。请确认一下，如果没有问题的话。 就在笔录上签个字。那个武吉荣和武安文兄妹关系怎么样？呃，据我所知，他们兄妹的感情一直很好。怎么了？随便问问。昨晚武安文也见过武吉荣，他也在隔壁配合调查。嗯